来看一个90后小孩长大后的快乐。下班了，找个地方快乐一下。矿总院东门，24小时。给我来个猪蹄子。啊，这儿的价格，这大肠灌肉，给我切点吧，是按盘的吗？哦，这个瞅着挺好，这是护心肉吧？啊，来个鸡架，来个这毛肚，来个这蛋，行，没吃过。我这菜都挺便宜啊，给我来个这面，有390，来一杯6块的面，点早了，他家有打卤面，下回再吃。上了趟洗手间的功夫，菜快上齐了，来一口。比专业卖肠的好吃，水爆肚蘸麻酱。这么蘸有点咸。45度的3篓子，对于我这种酒量的人，还算是很温柔。喝汤。这个面有点像那种类似于兰州1+1那种感觉，吃着呢像小时候吃的方便面那味儿。这个肉酱特别香，彻底恼乎过来了啊！来，整口。这种感觉也挺好，喝着自己的酒，听着别的猪的故事。虽然都是熏酱，猪蹄子也挺好吃，但跟肠一比的话，差点儿。妈妈，这菜叫啥来着？香地甜菜。辣椒辣不辣？这个辣度都快赶上小米辣了，能不辣吗？香的连话都说不出来了，真好吃。这个辣椒配的太绝了，特别辣那种贵，滋味也特别重。整个猪蹄子尖儿，都说这玩意儿寓意好嘛。必须得来口鸡架子。下酒吧。没想到鸡架子这么大一盘，下回来我准备就点一碗面条，一盘鸡架子，喝点儿。鸡架子肉真多呀。好吃。这小肉肠可真是太香了。给我拿瓶大窑呗，凉的有啥？啤酒。那给我来瓶啤酒吧。正好我也想喝了。有时候生活真的会让人感到孤独，那种感觉就像是被这个世界遗忘了一样。但你知道吗？在这样的夜晚，我找到了一个最好的朋友，那就是酒。不是那种狂欢的喝法，而是小酌一杯，让自己微醺，仿佛整个世界都安静了下来。慢慢觉得孤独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我不知道怎么面对它。对我来说，酒就是那个让我勇敢面对孤独的小秘密。它让我在独处的时候也能感受到一丝温暖和陪伴。以后我肯定会经常光顾这家了，因为24小时适合我。把这点面吃完，我就回家睡觉了。来，最后整一口，我干了。